你将来哈工大的话，你就是做焊接，你主要是研究的是家长，你要知道焊接这个东西是这样子。如果你是研究生的话，你研究生、博士生，你研究的是理论，就是焊接的高的那种研究，而不是说实操。你不是说老师，我是不是到哈工大学焊接，我是焊接工，不是这样子的。你如果是高理论的是什么？就是我如何让我们的焊接效率更高。比如说我用什么样的气体去焊接，我什么东西和什么东西是能焊到一块的。你在研究生和博士生，你学的是这个东西，而你要在本科生和所谓的专科生，你是焊接技术。你好，您说。你好，张老师，你好，我是河北的男孩物化生。这个孩子你的8点问我也问他了，然后最后就是物理的功课，然后这个孩子他有点色弱，我就想问一下张老师，哪些专业他就是不能选？都能选家长，但是如果说有一个专业要排除的话，就是尽量不要选电气。那个航空航天类的可不可以选？可以选。你多少分啊？目前就是580到600分，然后他们学校就是今年2025年就是600分以上的是780个人，目前的排名他就盖在200多名、300名。就是这个之间。那能选，但是家长，我特别想问个问题啊。你说老师，我航空航天能不能选？你的目的是1进入到航空制造业，还是2要做飞行器设计才选的这个专业？设计吧。就是你明确要想法，就是我要做航空飞行器的设计，对吧？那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我怕你误解什么？我怕你误解为说张老师，我是不是？我要进入到航空航天行业，我一定要学航空航天专业。我要给你解释一下，不是这个样子。因为航空航天行业不只要航空航天专业，它也要别的专业，比如说像这个计算机啊，比如说像电子信息啊，等等等等，它都要的啊，它都要的。好的，那个我看看这个，我有你这个错题本，这个机械类有一个材料成型与控制工程，这个是不是带材料的不能学？不是家长，他是干的工作不一样。比如说家长，如果说你在哈工大学这个专业的话，它是焊接，懂吗？它是焊接，就是看你想不想在这个领域为我们的飞行器去做贡献了。比如说家长，你很有可能是老师，我能到哈工大，但是我到哈工大的话，我只能到财行那个专业组。你将来哈工大的话，你就是做焊接，你主要是研究的是家长，你要知道焊接这个东西是这样子。如果你是研究生的话，你研究生、博士生，你研究的是理论，就是焊接的高的那种研究，而不是说实操。你不是说老师，我是不是到哈工大学焊接，我是焊接工，不是这样子的。你如果是高理论的是什么？就是我如何让我们的焊接效率更高。比如说我用什么样的气体去焊接，我什么东西和什么东西是能焊到一块的。你在研究生和博士生，你学的是这个东西，而你要在本科生和所谓的专科生，你是焊接技术。但是如果说你要是到了硕士和博士，你研究的是焊接科研，你懂我的意思吗？所以说那好了，现在有2个方法，家长，第一，你说老师我这个努力，我能到哈工大，我到哈工大是在焊接这个方面为我们的航空系统做贡献。第二，你说老师我这个分如果不上哈工大的话，我再往下走一走，我可能上西北工业大学，我上西北工业大学的话，我很有可能就能走到航空航天工程，就是我做战斗机设计去了。那家长，你是为了学校档次更高，我去做焊接呢，还是说老师我院校档次可以低一点，我要做飞行器设计呢？这个是你要考虑的，听懂了吗？听懂了。张老师，第2个问题就是他这个目前就是在我们河北，就是河北工业大学，他能学一个这样的电气，不是这个电子信息这一类的吧？够得着吗？你说合肥工业大学吗？河北，我们河北的。家长，你这个分应该是比河北工业大学高。那就是在我们省外的还有哪些大学就是适合他？你给我画一个范围可以吗？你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看一下各个专业的全国各个学校的学科评估排名。因为家长，你这个东西你这个范围太广了，因为你现在一会儿又航空航天，一会儿又这个电子信息，你到底要什么？家长，比如说家长，我举个例子啊，比如说你这个分你在西安电子科技大学的电子信息和南京航空航天大学的航空航天工程，你会怎么选？西安电子科技。那你有这样的想法就好。
是我问了孩子，我说这个带物理的工科，你是重力学还是重电学？他说没有倾向，就是哪个都行。对，所以说家长你自己有这样的一个选择就好，好吧？你自己有这样的一个选择就好。你到时候你可以看一下你的这个位次够哪些学校的这些比较好的人，因为家长你刚才跟我说的是一个学校，他大概过600分的有780多人，然后你家孩子排200多位，你家孩子如果排200多位的话，我个人觉得是应该有机会上985的，应该是在排名在4000、5000左右，应该是我推算应该是在4000、5000左右。你要在4000、5000左右的话，家长，那你的选择面还是比较宽的，你很有可能会在所谓的中低档次的985和比较高档次的211之间去徘徊，你可能是会在这方面去徘徊，好吧？好的，谢谢张老师，我没有问题了，谢谢啊。记得关注再走哦。